我想，比起兵戎相见，百姓苦不堪言，这样的要求其实不过分吧？这还不过分吗？简直欺人太甚了，你不吗？是。天哪！之前的柳修文内敛斯文，而如今的他不仅谈吐非凡，毫无怯懦。这还是我认识的柳修文吗？王兄，臣弟有一提议。说。那就允许放行他们的粮食与布匹，这样既能满足他们的需求，也不会有损我们盛京的商贸。齐王子，你觉得呢？仅仅是布匹和粮食嘛，会不会有点太少了？难道王子你还想要整个盛京的通商令不成？王子殿下，自知者明，知足者富，凡事还是不要太过为好。既然如此，本王子还有一事相求，望圣上可以恩准。只要齐豫王子不要危害盛京的百姓，不要违背朕为君的原则，但说无妨。我要他。啊，我啊，大胆，我也是冤着王妃。就算我如花似玉，你怎么敢？怎么敢？哎呀，钟哥哥，冤正王妃误会了啊！我要的是林洛景。哦，不行，她是本王的义女，即归本王府的私有财产，岂是说给就能给的？圣上，若是您答应将林洛景赐予我，方才的条件我全部答应。如此当真？不行。方才冤正王也说了，林洛景与你只是一介医女，那么大个盛京，你连一个医女也给不起吗？她是本王之人，自然由本王决定，轮不到你做主。哎，够了，我是人又不是物品，你们这样给来给去的，我还有没有人权？圣上，小女现在虽然只是一介医女，但决定自己去留的人权还是有的吧。我知道你担心我留的冤正王府会受苦，但留下来是我的决定，我暂时不想离开。好，既然是你的决定，那我尊重。不过我也相信，有一天你一定会跟我走。希望那个时候，有些人千万不要紧抓不放，强人所难。皇兄，齐豫王子远道而来，我们应设宴款待，此事就让臣弟来安排吧。好吧。齐豫王子，你这路途遥远，到现在还没有游览一番。这通商之事，过几日咱们再详谈吧。这样吧，朕让李官陪着你到盛京集市游览一番，如何？多谢圣上。